的全国纪录，蛮快的吧？遮墙纸布，算啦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周的 TSNA 体育周报。欢迎收看本周 TSNA 体育周报。欢迎收看本周 TSNA 体育周报。欢迎收看本周的 TSNA 体育周报，我是实习小编品云。曾在雅加达亚运勇夺铜牌的台湾轻艇女将张竹涵，近日传出好消息，透过2019年世锦赛成绩，正式取得东京奥运门票，同时这也是台湾史上首张轻艇激流的奥运门票。已经取得东京奥运门票的台湾蝶王王冠宏，十日在全大运的游泳100公尺蝶式，不仅双破大会纪录，决赛更游出52.19秒，再次刷新由自己保持的全国纪录。谢淑薇结束罗马女子网球赛后，转网参加意大利帕尔马女网赛。16日女单首战面对世界排名37的俄罗斯对手卡萨金，谢淑薇以4-6、3-6败阵，在32强止步。效力于火腿斗士的台湾好手大王王柏荣，12日迎战欧力士，扫出右外野全垒打，打出本季首轰，更在加码一支二垒安打，率队以2-1拿下胜利。15日再度轰出全垒打，可惜中场火腿以3-7不敌软银。王柏荣的好表现被日媒称赞他是安打制造机。新冠肺炎疫情持续燃烧，双北市政府宣布从15日起至28日，防疫升级至第三级。SBL、WSBL 原宣布移至浩宇训练馆闭门打，也在15日暂停总冠军赛及决赛。同时，中华职棒大联盟15、16日的龙象大战也因此延期，剩余的赛程将再进行讨论。职篮新联盟的话题近日掀起讨论，十日相关单位正式发布新闻稿，表示由前 NBA 台湾总经理管光仲担任发起人，拜会篮协讨论未来具体的合作模式。目前已确定至少4家国内知名企业表达参加新联盟的意向。福尔摩沙台新梦想家12日宣布，塔克为了要迎接小孩的出生，因此决定提前结束赛季，当晚先行返美。同样是梦想家的杰伦，自季后挑战赛以来受到个人身体状况影响，在教练团与医疗团队的全力协助下，仍未能达到正常竞技之状态。经三方沟通后，14日宣布安排杰伦尽速返美休养，与家人相聚，并进一步接受检查。Class League 13日在彰化县体育馆进行第三场的总冠军赛，双方一路激战至101-101进入延长赛。延长赛勇士靠着新特利狂轰9分，中场以114-110收下冠军赛的第二胜，这也是 Class League 创始以来首度出现延长赛。本场新特利攻下22分、16篮板、12助攻的大三元成绩，也是台篮罕见出现连三战皆有球员获得大三元的记录。冠军赛第四战在疫情中持续开打，少了2名洋将的台新梦想家战力受影响。富邦勇士靠着洋将塞瑟夫轰25分、17篮板、6人得分上双，富邦中场以115-90抢胜，也在系列赛取得3-1的金牌优势。不过原定在16日开打的第五战确定延赛，执行长陈建州表示，最快下星期决定是否续打，若还是没有适合的场地，将会裁定台北富邦勇士为 Plus League 元年总冠军。这是本周的 TSNA 体育周报，我们下周见。首张轻艇激流的奥运门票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周报，欢迎订阅我们并开启小铃铛哦。